白凤，休得猖狂！你果然在这。柳生，没想到你也有今日。是我没想到，你还如此猖狂。仙君给你的教训还不够是吗？别指着仙君的那些人来救你，不过是些装模作样的家伙吧。今天你们都得死！我击败过你，如今我同样可以击败你。真是死到临头还嘴硬。 师姐，咱们有结界，不怕这个妖女，是吗？你糟了，柳下师姐的神通形成了结界。白风，你除了会耍手段，还会做什么？人人憎恨，活得不人不妖的。 是妖毒，没错，不是妖毒，却是连上仙都敬畏三分的毒。你为什么还护着他？为什么还护着他？ 大哥，姚娟，大早刚就是在这里被白风暗算，失了踪影。是幻术，我刚破开幻境那一刻，白风将柳梢带走了。陆哥，快用望远镜找找。白风对望远镜很了解，切断了我和王灵的联系。陆哥，你运功过度，还是先休整。我去找人吧，分头找。 罗哥，大哥，我也去找人，你们在附近找找看。好。干、嗯嗯、得不错，不枉费我救了你一命，还那么辛苦的医治你。我多想杀了你。 留着他，比杀了他有用。这是什么？一千年前，县令奇瞒着仙居，偷偷从阴阳迷窟带出来的异香。异香<箱>。闻此香者。 不能催动周身的灵脉，过段时间就会丧失心智，变成妖物。我倒是要看看，到时候洛哥会不会舍得把他杀了？让我将他送还洛哥。 我偏不，柳梢，我才不会这样便宜了你！白风，柳梢，柳梢，柳梢。 少，刘少，来。何娜，我怎么会在这里？你被百风掳走，中了月息天香。我和洛哥分头找你，被我找到了。我已经通知了仙居，你先安心休息吧。那没事吧？月息天香是奇毒。 来自仙居阴阳迷窟，但是那里已被封闭千年了。不知何人将它带出来，竟被白凤得到。我在灵力，此刻运转不了。可是这月夕天香的缘故。 不必担心。